穿，怎么样才可以让自己看起来更像一个巴黎女人？这些关键词和陈腔滥调并不是近三年来才开始在我们世界里出现的。再往前的十多年的时间里，我们一直都可以听到关于法国女人、巴黎女人的传说，她们的穿衣风格、她们的为人处事，以及她们对于时尚的态度，还有一切让人为之着迷的故事，从来都是有所耳闻的。而在2000年后，随着社交媒体的兴起，巴黎女人这个标签逐渐的明朗化了。而在许多的法国时尚博主里，有着一位最能代表当下年轻的正统的法式风格的博主，他就是 Jean Damas。Hello， 大家好，我是 Wono， 欢迎回到的频道《法式风格图鉴》第二期又要开讲啦。这期我们的女主角呢，就是 Jean Damas。这个名字呢，曾经是伴随着法式风格、法式穿搭，席卷了就是国内的微博、公众号、小红书各大就是传播时尚文化的这个平台嘛。然后呢，我也听到过很多的时尚博主们去聊他，但是我觉得其实大部分人呢，对于 Jean Damas 他这个人。所要传达的这个时尚的世界观，或者说他要表达的传递的这个时尚理念呢，是没有讲得很透彻的。所以说我就想说是在法式风格图鉴的第二期呢，来和大家去好好聊一聊这一名我个人非常喜欢的，而且也极具法式氛围的这个时尚 icon Jean Damas 对于21世纪千禧一代的法国女孩的意义，就像是20世纪70年代的 Lulu de la Fosse 一样，是一个现象级 icon 级的存在。她是许多法国典型的普通的但又有着独特风格女孩们的缩影。这个巴黎土生土长的女孩为法国的时尚文化注入了全新的血液。 Jean Damas 作为一个标准的网红，她并没有显赫的家世背景，也没有一个多金帅气的富二代男朋友支持她的事业，她和许多巴黎女孩一样，只是一个出生在第十二区的普通人。1992年出生在巴黎的她，一直生活在一个充满爱的家庭里。她的父亲经营着一家本地非常受欢迎的餐厅，而她的家就在这个餐厅的楼上。对于她来说，巴黎就像是一个小村庄，而不是一个国际化的大都市。巴黎这座城市对于她来说太小了，小到她认识街道上的每一个人，她要去哪里。一般来说，她的出行基本上也不坐地铁，只靠步行和骑单车就可以到巴黎的另一边。她说她最迷恋巴黎无处不在的露台，即使在冬天，巴黎女人也热衷于在露台上看风景、聊天、读书还有抽烟。从小就在巴黎浓重街区氛围下长大的她，给她之后的人生经历和穿搭风格形成了巨大的影响。在她17岁的时候，她的父亲又卖掉了餐厅，她跟她的姐妹还有父母顺便就搬了家。因为新家太小的缘故，她就只能跑去跟男朋友同居了。已经开始长大的 Jean Damas 开始兼职做起了模特赚钱，最后她也签约了 Viva Model， 成为了一名职业模特。她用挣来的钱去读了戏剧学校，学习了5年的古典戏剧，并且尝试了大量的即兴表演。她说她非常喜欢演戏，因为这样可以让她变得没有那么的害羞。正是因为青春期有过学习表演的经历，我们才可以看到她的照片非常的有故事感和氛围感，而且她的肢体非常舒展，还有表达也都非常的自然大方。在学习表演的期间，她还利用课余时间接触了时尚行业形形色色的人。她曾经还凭借着独特的长相，在玛丽昂·戈迪亚的电影里面成功的客串表演了一个角色，也在 Yves Saint Laurent 彩妆品牌线里的工作室实习过，更是在 Jean Paul Gaultier 的工作室里面打开了她的时尚眼界。 Jean Paul Gaultier 这一名出色的设计师呢，影响着一批非常年轻的这个时尚设计师，而且呢，也培养了一批非常新生代的这个时尚的生力军。如果说 Coco Chanel 和 Yves Saint Laurent 他们是引领了就是整个时尚界全世界二战之后的这个审美的新风潮的话，那么 Jean Paul Gaultier 呢，他绝对就是奠定了当代的这个法式时尚风格的第一人。我会在之后呢去做一个有关于 Jean Paul Gaultier 的这个系列，如果说大家有兴趣要看的话呢，赶紧给我在屏幕上扣起一大波的一。随着 Tombow 的兴起， Jean Damas 就开始经营起了自己的博客，用一台2084的胶片机来拍摄他的日常见闻、每日心情，顺便也分享了自己的日常穿搭。接着 Instagram 席卷全球，他停更了自己的 Tombow， 转向了 Instagram， 把胶片机换成了手机，在那里以更加成熟、更加得心应手的方式去展现自己70年代的时尚风格跟穿搭。 Jean Damas 在社交媒体上正式走红，引起了整个时尚界的关注，并且引起了 Jacquemus 等一众本地年轻的设计师跟品牌的注意，还成为了他们的品牌挚友跟灵感 muse。 他或许做梦都没有想到有一天会在社交媒体上有着上百万的粉丝，并且出版自己的书籍，还创立了让人着迷的时尚品牌。他用他自身的经历还有工作成绩去打破世人对于巴黎女人的刻板印象和陈词滥调。他希望可以传达更多元的属于巴黎女人真正的魅力，而不仅仅只是一张肤浅的美丽的完美无瑕的面孔。对于那些过分美艳的、过分清冷的、过分身材火辣又或者是极具个人特色的 icon 来说，
说 Jane Dumas 很好的示范了一个普通的女孩如何可以塑造属于自己的风格和呈现属于自己的美貌。虽然说她早期是一名签约模特，但她的脸并不漂亮，而且她的容貌也并不属于美女的范畴。相比于甜美可人的 Sabrina Sacco， 性感美艳的 Marie LaFontaine，她的长相就显得平平无奇了，而且她也没有 Camille Chalier 那样摩登复古的双重特质，更是没有一众时尚博主给人的那种光鲜亮眼的感觉。但她为何却成为了巴黎人气最高之一的时尚 icon 呢？其实更多的原因是归结为她给人的亲切感和邻家气质。大而下垂的眼睛，带有驼峰的鼻子，厚厚的大嘴唇，还有粗大的下颚，让她的样貌在女性无辜的柔弱感里混杂着些许男性气息。甚至她没有清晰的下颌线跟完美的侧眼，粗糙的钝感给她的样貌带来了几分娇憨和可爱。加上本身高大壮硕的身材和随性的穿搭，给人一种就像是住在你家隔壁的一个非常 nice 的邻家大姐的感觉。外形方面的亲和力让她拉近了每一个在屏幕前观看她照片的人的距离。而在风格的塑造上，她完全参考了70年代巴黎女人最随性的穿衣风格，同时继承了 Jane Birkin 的造型，让她在新一轮的巴黎女孩面孔里脱颖而出。在造型上，她最为人津津乐道的就是她那一头乱糟糟看起来永远没有睡醒的头发，加上标志性的法式刘海和烈焰红唇，让她俏皮娇憨的面孔又多了几分随性和散漫。很多人把 Jane Dumas 当作 Jane Birkin 的风格继承人，一来是觉得他们的风格衣品相似，二来长相也有点相似。甚至 Jane Dumas 她自己也曾经的直言道，从我12岁起就有人说我长得像 Jane Birkin 了。其实对于许多法国女人来说， Jane Birkin 简直就是一个女神级别般的存在。她的样貌、她的造型、她的风格、她的穿搭，还有她 fuck it off 的态度，一直到今天都是被推崇的。她的名字已经有点像是一个宗教，有着无数崇拜她、模仿她的人。甚至上对于我来说，我的个人风格还有我的个人造型呢，也是基本上参考了 Jane Birkin style 的。我也是非常非常的在努力的去营造一个属于我自己的 Jane Birkin style。但只可惜的是，在中国跟美国， Jane Birkin 这个名字呢，只跟爱马仕的铂金包挂钩。大家对于这一个出色的、风格强烈的女演员呢，其实是没有太多了解的。你们不觉得这是一个非常讽刺的事情吗？话说回来， Jane Dumas 给人的感觉是非常亲切可人的，她做到了真正的随性和自然。除了一头慵懒的长发之外，在妆容方面她也尽量的去强调不费力的概念。 Jane Dumas 很喜欢用红唇或者是贴近肤色的裸色口红来打造妆容，在强调浓烈妆感的时候，一抹亮丽的红唇就可以让你感觉到热烈的法兰西风情，而要去呈现随性自然的时候，裸色的口红又可以让你清丽脱俗。在妆容上，她更多强调的是凸显本身的个人魅力，然后最大限度的去隐藏自己面部的瑕疵和缺陷。像他本人的眼睛和嘴巴就是极具个人特色的，所以在打造妆容的时候总是围绕着这两个重点来打造的。接着他最为人着迷的就是他的穿衣风格了。 Jane Dumas 给我们带来的是简单不过火、时髦别致、不费力的时尚，这种感觉一切都是由内散发的。他迷人不带攻击性，是自然而然水到渠成的时髦。其实去概括他的穿衣风格非常的简单，基本上就是随性、简单、基础款以及大量的碎花单品。他热衷于去用基础款来打造自己的日常着装，像是一只不知名的菜篮子、字母 T 恤、 V 领上衣、复古的喇叭牛仔裤、条纹海魂衫、碎花裹身裙、羊绒开衫、高跟踝靴，这些基础到不能再基础的单品构造了属于他的穿搭体系。其实这些单品乍看起来都平平无奇，组合起来也并不是什么难事，但妙就妙在如此平凡但审美体系统一的穿搭可以一直延续十多年。在这十多年期间，社交媒体经历了大爆炸的时代，已经流行和汰换过了好几个时尚风格了，但 Jane Dumas 依旧在用这一套由碎花、波点复古元素、裹身裙、简单 T 恤搭配牛仔裤和踝靴的穿搭体系来以不变应万变。随着时代的推移和流行趋势的堆叠，能够坚守到最后的往往只有风格。毫无疑问， Jane Dumas 带给我们的穿搭启示就跟 Coco Chanel 一样，流行意识，风格永存。她的穿搭和风格给我的感觉是很明智的，可复制性强的，可持续性高的，风格感连贯的，并且她选用的单品基本上都是平价的快时尚，一些二手的中古服饰。她其实是想要表达一个更加生活化的、有生命力的，而且混杂着一点粗糙感的时尚。其实从她的风格还有穿搭呢，是不难看出她的走红其实是依靠了她
巴黎普通女人的这个身份，而且呢也不靠这个名牌和奢侈品的堆砌去寻找那些非常日常的随性的单品，构成了一个非常连贯的而且可以自洽的这个审美体系或者说穿搭系统。她通过连续不断的展现极其平民化的穿衣思路和随意亲切邻家的个人形象，来告诉全世界渴望拥有巴黎氛围的女孩子，你不需要奢侈品，你也不需要足够漂亮，你也可以变成像我一样的女孩。而正是这个思路让她从一个兼职的模特成为了一名有着100多万粉丝的网红，接着再从一个网红成为了一名出色的女商人。她对于大家来说是一个非常正面的网红形象，而不是那些靠奢侈品或者说大量名牌堆砌出来的时尚博主或者是名媛。对于现在这个复杂的网络环境和乱象丛生的这个中国网红或者说中国时尚博主的这个市场，难道我们不需要更多像 Jen Damas 这样的博主或者说这样的网红吗？那么我们就具体的去看一下他的穿搭思路还有常用的单品都有哪一些吧。首先来和大家聊一聊他的穿搭思路。之前我有聊过法国女人的穿搭永远都是围绕着腰线进行的， Jen Damas 当然也毫不例外。她的身形是有一点五五身的，所以她对腰线的营造是非常看重的。她日常出现频率最多的几款单品像是茶歇裙、 T 恤、牛仔裤、 V 领上衣、短款羊毛衫基本上都被她用来打造腰身了，通过抬高腰线的方式让她看起来更加的高挑有精神，借此来展现她精心修饰过的比例。值得注意的是 Jen Damas 很懂得扬长避短，因为她的上围和臀部非常丰满，整个人的骨架又比较的大，所以像 Camille Chalier 那种过分男性化或者大面积裸露的穿法并不适合她。所以无论是在穿什么服装的时候，她都会利用高腰的裤子上的装饰、腰带、上衣的印花或者是深 V 领和露肩的设计去转移大家对于她胸部和臀部的注意力。另外像是一些两段式的服装或者是露腰的穿法她也非常的喜欢，短款的上衣搭配高腰的牛仔裤恰好把原来的腰部给遮盖了，露出来比较细的部分给别人造成是腰的假象，这就非常的聪明了。如果说你是一个上围跟臀部都比较丰满的女生，同时也不希望别人的注意力集中在你的胸部跟臀部的话，那么你去参考 Jen Damas 的这个穿衣风格或者说她的这个穿衣思路呢，是非常的对你有帮助的。接着 Jen Damas 是一个很懂得展现自己女人味并且懂得恰当裸露的高手，她很喜欢穿那些极其修身贴合身材曲线的碎花裹身裙，这种裙子通常都是由一片布制成的，但是布料上又点缀着满满细碎的小碎花，这些碎花看似朴素日常，但却和这种勾勒曼妙曲线的裙子相互碰撞，呈现出来的感觉当然就是又纯又欲但又非常日常随性的感觉了。这种精心掩盖过的性感其实更加的诱人，包括是一些 T 恤、背心、碎花短上衣、吊带背心，基本上不是深 V 的就是露肩露锁骨的，再加上天气稍微凉一点之后披上一件柔软的质量上乘的开斯米短款羊毛衫，就更加的纯欲诱人了。第三，她的穿衣风格永远围绕着生活感而且强调着氛围这个词，她是典型的巴黎女人，也知道全世界人对于巴黎女人的遐想是怎么样的，所以她干脆也就乐于去迎合大众的想象。她常穿的单品都极尽的日常，那些随便就可以在街边买到的 T 恤、短上衣、碎花裙、格纹西装、牛仔裤、喇叭裤、踝靴、细带凉鞋被她反复的进行组合跟搭配，再加上她凌乱的发型还有热烈的红唇，这就是典型的一部分巴黎女人在孜孜不倦呈现的风貌。第四，你在她的身上根本看不到 logo。 一是她的个人风格和穿搭思路并不是那种华丽耀眼的网红风，需要大量名牌或者奢侈品来让自己保持光鲜亮丽，这种主打小家碧玉和邻家女孩的风格是很忌讳用大 logo 来展现的，这样子就不亲民了，而且也会增加与粉丝们的距离感。二是因为她创立了自己的服装品牌 Rush，他的工作更是要为自己的商品带货，而不是去接奢侈品的软性广告。即使他被邀请去参加诸如像 Dior 这类一线的时尚品牌的秀，他也尽可能的穿着自己那些非常日常的服装，或者挑选品牌方给出的冷门的小众的不出现 logo 的服饰。另外，巴黎这一座世界时尚的中心有着得天独厚的优势，他可以选择的服装真的太多了。在巴黎有许多非常出名的本土品牌，或者是一些还未出名的时尚设计师，他随便在街上进一家店都可以挑选到属于他自己个人风格的单品。当然啦，不穿奢品大牌，不在自己身上堆叠 logo， 更多的是来源于他与众不同的品味和土生土长的巴黎人的身份，给了他实打实的底气。
对于他来说，要呈现的时尚风貌并不需要过分精心的设计和那些奢华耀眼的 logo 组合，他更需要的是可以连贯的、持续的、统一的表达他的审美。说到底还是那一句 fuck it off， 只要你足够的自信、足够的强大，找到了属于自己的穿衣风格，那么 logo 这个东西呢，也就成为了一个没有意义的摆设了。其实去聊 Jen Damas 他的穿衣风格呢，是一个非常玄幻的事情。一方面呢，是因为他的这个风格真的就是非常的日常，非常的平凡，但转头一看，但又平凡得非常的有特色。他推崇的理念是穿衣不需要太用力，更多的是他对自身的了解，还有不断反复的揣摩穿搭实验的结果。说到这里，最后还是不得不回归到他的标志性单品。比起那些花招百变、花花套路满天飞的时尚博主， Jen Damas 的标志性单品简直就是可以明确的拎出来说的。他曾经在采访里大方的说过，有七样单品是他永远都会穿的：踝靴、裹身裙、细带高跟鞋、高腰牛仔裤、羊毛衫、印花半裙、连体泳衣。他所有的穿搭基本上都离不开这七款单品的组合。其实从视频开头，我就一直不停的在提到这些单品，我甚至都已经怀疑自己是不是有点讲到重复的内容了，但是仔细看下来呢，确实又没有，因为 Jen Damas 的穿搭就是如此高度统一和如此重复的。裙装永远会是他穿搭合集里面的主角，他最爱穿那些可以展露身段的碎花裹身裙，这类型的裹身裙其实是带有典型70年代法式时尚的韵味的。这些密集的细小的碎花给人感觉就是非常的随意，也没有太多的场合限制，只要是在休闲场合就可以穿着。像是一些在腰部做有侧收或者细带款式的裹身裙，加上挡住上臂偏长的袖子，可以轻松的遮住手臂和腰部的赘肉，开叉的裙摆又可以展露腿部的线条，搭配一双细带凉鞋就很有法式复古的韵味了。可以说这是一款非常聪明、非常省力而且又讨巧的单品。但是它再怎么好，我也得说一句实话，像这类型的裹身裙呢，它对穿搭者的这个身材要求是非常的严格的。如果说你过胖、过矮，或者说比较臃肿和肥壮的话呢，穿这类型的单品你是自找死路。那么在不穿裙子的时候，他大部分的时间也是用复古款的高腰喇叭牛仔裤来组合穿搭的。对于他来说，这类型的牛仔裤就是他的第二层肌肤。这些裤子大多来源于巴黎专卖二手衣物的旧货市场，或者说是某个小众的品牌。自从他创立了个人品牌之后，自己也开始生产这类型的牛仔裤了。放眼望去，几乎唯独巴黎的女人最钟爱这类型的裤子，而且它也最能代表巴黎氛围。它通过搭配标志性的踝靴、粗跟凉鞋来打造纤细笔直的腿部线条，高腰和包臀的设计可以让腰线和曲线更加的漂亮。在搭配上衣的时候，基本上是什么款式都会出现，但肯定是要束腰穿的，这样子可以最大化的去优化自己的身材比例。当然啦，有一件他穿搭的灵魂单品我还没有提到，那就是羊毛衫。短款的羊毛衫是他穿搭的核心灵魂，也是塑造 Jen Damas 式法式穿搭的重点。我们可以看到，基本上是春秋冬季，一件质量上乘的羊毛衫永远都会被他穿在身上，或者披着，甚至是挽在手上。这类型软萌的舒适的单品很好的去契合了慵懒、随性这一类的关键词。而且他非常的聪明，为了不去让自己的穿搭看起来臃肿，他基本上只穿短款的，而且是浅色的单品。这些羊毛衫被他反复的用来搭配 T 恤、 V 领上衣、裹身裙，甚至是皮质和缎面的长裙，还有泳衣也是非常有看点的。他是一个很喜欢度假、去海边和在泳池边玩耍的女生，所以说泳衣呢是他行李箱里必备的单品之一。他的泳衣基本上都是非常有特色和看点的，在这里我就不多说了，有兴趣的可以自己去看一看。在包包的选择上， Jen Damas 不会去跟随潮流背长肩带的包包和偏正式的手提包，因为他的穿搭永远都是在避免臃肿的。所以说呢，我们可以看到他选用的包包不是菜篮子就是水桶包，即使是挎在腋下或者说挂在肩膀上的包包，包的长度也是不会过腰的，这样他整体给人的感觉就不会是真的慵懒，而是刻意的、思考过的和精心营造的慵懒。怎么样，是不是在看完了他的这个穿衣风格，还有他具体常穿的这些单品了之后，已经跃跃欲试想要跟他穿同款的造型或者风格了？那么在这里我就要给大家来下头了，因为 Jen Damas 他的这个穿衣风格还有他所用的这些单品其实是不适合我们中国大部分的女生的。对于身材比较娇小或者说身高呢没有那么高的女孩子来说，穿这一类型的所谓的法式慵懒风呢，是很有可能会把自己穿成一个村姑的，因为这些服装是需要高挑的身材和大骨架去支撑，
才可以展现那种成熟的女性韵味的。加上这些碎花的单品还有羊毛衫，其实真的就是非常的普通，甚至有一点家常，而且是有很强的场景性的。那么在移植到我们日常穿的这个场景的时候，你会发现这类型的单品上身了之后，其实是没有所谓的法式风格的感觉的，只有老土和村姑的感觉。因为 Jean Dumas 他所想要表达的70年代法式时尚有一大部分的风格灵感就源于法国的乡村，所以要呈现它的那种感觉呢，其实就是要带有村味的。而我们所居住的环境并不能很好的去迎合这类型的单品或者说风格它所想要呈现的主题，所以说去穿它们的时候呢，就会显得格格不入了。如果说是去度假或者说到山里面旅游，那么这类型的单品倒是可以穿上一两件，但如果是要在都市里生活和工作的话，那么它们确实没有那么的合适。那么 Jean Dumas 他的穿衣风格就一无是处了吗？当然不是啦，像是他一直在穿的用这个高跟的踝靴搭配高腰的这个喇叭牛仔裤呢，就是一个非常值得我们去参考的这个穿法，而且呢也是非常非常有法式风格的一个穿法。其实 Jean Dumas 他的穿衣风格对于亚洲女性来说是不具备太强的复制性的，因为这是一个极其个人化的风格，他在那么多年以来一直都依靠着这些平凡的单品来打造一套属于他的审美体系，这是根据他自己的身材样貌风格调整出来的结果。想要去强硬的拆解或者模仿他的穿搭，绝对是很容易翻车的。这类型的单品简单易购买，使用频率也很高，也可以搭配出很日常的造型，但是越简单的服饰往往越难穿出。如果你想令人眼前一亮，那么你必须有着非常高超的搭配功力，以及令人美到窒息的长相，还有无可挑剔的身材。同时你还得经历长年累月用这些平凡的单品去打造一个连贯的审美。这些强烈风格化但是穿搭又极其平民化的网红，看似呢是给了我们跟他们拉近距离的这个机会，但仔细一想，其实这极有可能是一个白色谎言。所以从他们的这些穿衣风格还有单品的选择上呢，我们更应该的是要去提取他们的这个穿搭的理念，而不是一些非常非常具体到某个元素或者说某个单品的这个选择。因为只有去呈现一套属于你自己的穿衣风格，属于你自己的穿衣体系，还有你自己自成一派的这个时尚观审美观，这才是最重要的。盲目的去模仿别人的穿搭，只会让你变成一尊没有灵魂的赝品和失去自我。你要做的不是百变，而是要做自己。在穿衣打扮上，他们只不过是一个参考对象，而不是一个照抄作业的模板。所以说呢，落实到我们的日常生活中来，这些网红或者说这些时尚的 icon 呢，去提取一些他的灵感，然后呢去深刻的去理解他们的这个所要表达的思路就够了，更多的一定就是要回归到我们自身，根据自身的情况来做穿搭。而法式时髦其实也只是一个笼统的称谓而已。 Jean Dumas 代表着整个巴黎女人的时尚风貌吗？当然不是，它只是其中一个类别而已，而且也只是一个看似容易模仿和借鉴的穿衣类型而已。如果说你想成为一个典型的时髦的标志的巴黎女人，那么 Chanel 和 Stella Home 才是你应该去关注的，甚至年轻一些的品牌你应该去关注的是 Isabel Marant 还有 Honest B。 那么话说回来，这个92年出生的巴黎女孩，她从一名兼职模特变成了一名百万粉丝的网红，再从一名网红变成了一位女商人。 Roche 这个在2016年被创立出来的品牌，最开始从一条裹身裙延展到一个化妆品系列，最后再到一个有着完整 SKU 构架的品牌。Jean Dumas 他说道，从他创业到现在，业务量几乎都是以每年两倍的量在增长的，而且没有一欧元是来自于外部的投资。这个品牌的服装全部都是基础款，从彩妆到鞋包再到服装，完完全全都是根据 Jean Dumas 的风格来设计的。 Roche 给了更多喜欢时尚的女孩们提供了一个更新的、更自在的、更有态度的时尚生活方式。在今天，这位有着模特、网红、商人多重身份的女人也成为了一名妻子和母亲，在社交媒体上和大家分享她孕期的穿搭和个人感悟。从比较浅的层面来说， Jean Dumas 给了我们与众不同的穿搭灵感和更加个人化的巴黎审美。往深层一点来看，这名网红已经开始逐渐将自己的影响力变成一门生意，而不是纯粹的粉丝数字游戏。无论身处哪一个行业，我们要做的就是积极的体现自己的个人价值，用自己的审美还有实际行动去影响周边的人，这才是最棒的事情。 OK， 关于 Jean Dumas 的内容呢，到这里就结束啦。如果说你喜欢我做的内容，我的视频，记得点赞、留言、加关注哦。我们改天再见啦，拜拜。